我等会儿去喝了。行，对面身材真好，是的，是的，确实挺好的。1.55米，我1.6米，我个子矮，我1.6米，我个子不高。对面身材真好，对面长得也挺漂亮的。对面不仅长得漂亮，分也多，哈哈哈！我性格好，能不能夸点？你长得呢？长得是不是还行？这是什么夸的？这是什么夸的呀？你这干什么？我才是最棒的，真的吗？我最棒，我是个好人，我最棒，我连个手势都没打出去。那没关系，欢迎北北，我口才好，我口才其实也不好，的。我是最胖的公益主播。你要这么说，我要开圈了。咱能不能把手势打出去？太惨了的，不要让康康少爷一个人打行不行？我们众筹一下，我们一人一个兔兔。欢迎露露，我们一人一个兔兔，我们把手势打出去。哎，你上一次钻石我看看，我很少打 PK， 我一天可能最多我就打3场，最多3场，我很少打 PK， 我上不了钻石。上钻石的话，一天要打多少场 PK？ 是不是要一直打 PK？ 然后每一场都要很多分啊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说实话，我看看我现在段位多少。说实话，上个黄金都费事儿。现在，大哥太搞笑了，是吗？我也觉得。我们再来一把，再来一把，我们把手势打出去好不好？我们不要让康康一个人上，我们一人一个小爱心好吗？对，打3场，最多输3场，不用每天3万分首胜差不多，每一天3万分首胜。可是我首胜只打1000分、2000分啊，我每天首胜都是1000、2000分，因为我觉得每天把首胜打出去就好了。结果今天还没打出去，我看看有没有找个没票的去打去，找个软柿子打 PK 阵的，等会儿找个软柿子去捏，他没分。不要看，然后没人上了，我不相信，我们家一点凝聚力都没有，我不相信，我一点不相信，我一点都不相信。愿意给我上票的，我们扣个1；愿意上墨镜，哪怕是个有没有？不是，哪怕是个墨镜的，我们扣个1好吗？好长的腿啊，小贝，腿怎么这么长？愿意上墨镜的，我们扣个1好吗？死匣子你好，早上打完了。早上2000票喝完了，早知道不抽整了。一颗小星星打在翻倍上，你人还怪好的。说真的，你人真好，谢谢你，你人太好了。风一吹有点冷哎，把长腿关一下。对面1万分。小贝，这个梗我们过不去了，是不是？这是哪里？这是公园，这是外面。啥地方？夏天还冷，风一吹有点冷，因为早上下过雨了。明天到我的休息日了，明天打不了首胜，我们今天把首胜打出去吧。一人一个兔兔，稍等，看一下我小号有没有分，看一下我的小号。羞答答的玫瑰静悄悄地开，穿的有点多啊，很多吗？真的很多吗？稍等，我看一下。太好了，告诉你们一件好事，我的小号上有分，懂我意思吧？现在不是你们并肩作战了，还有我自己，懂我意思吧？小公园都没人啊，后面全是人啊，懂我意思吧？谢谢点赞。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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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1分钟。我有没有30岁？我有了，我今年38岁。欢迎青衣，谢谢青衣点亮，好久没见你了，青衣，真的好久没见你了，我感觉。身材好，不要只骗你未来老公，分享给我们看看。那你愿意把你钱包里的米儿刷给我吗？现在是小贝，现在不是你们并肩作战，现在是小贝我孤军奋战。这么说是吧？你们这么说是吧？这么说，瞅一眼我的分儿。换风格 Hello， 宝宝，我们打一把呢？可以呀，可以呀。这是我的手刃。可以呀。好，好好。我们重连一下。OK。你还真信啊，铁子，你还真信啊！手翻，稍等，我挑个礼物。谢谢康康的为你加冕。稍等，我挑个礼物。等一下，我把小心心打在手翻上。别急，康别急，不是你一个人，我的小号与你同在，我与你同在啊，康。等一下，我再给自己点一个小爱心。行了。这一把，谢谢天涯。这一把我们康打了2000分，我打了7分，天涯打了2分，不错，拿下。我说了，康，不是你一个人并肩作战，还有我，不是你一个人孤军奋战，还有我呢。我附近我那个什么了，我耗尽我的全力了，没了，真没了，燃尽了。燃尽了，只有8个币了，8个币还是全在我直播间抢的。这一把小号清包了，是的，那个沙和尚呢？哪个沙和尚？他走了，稍等，我再看一下我另外一个小号有没有。没有，那个小号登不上去。也就是说，这把，萌萌的小，对面不能再偷了吧？我怎么每次都让他们打过来？欢迎故乡，我们把加成打一下，谢谢康康，我们把加成打一下，一人一个小爱心，打加成，谢谢康康，谢谢青衣，还差一个，谢谢呵呵，谢谢大家。叫你给他做秘书的那个沙和尚，不知道，可能去寻找别的猎物了吧。青衣很久没来了耶，又到家乡赛了。我记得，我到现在都还记得，我刚开始直播，就是前3个月的时候直播，我直播的第1周还是第2周就是家乡赛，然后我当时打了那个家乡赛，还挺难打的。但是我们这里的话，地方比较少，主播也比较少，所以还行。我跟你时间对不上，为什么？你去国外了吗？还是你在忙工作？欢迎神明。那个时候大家还帮我一起打那个家乡赛，给我感动坏了。现在感觉怎么一会儿一个家乡赛啊？怎么每天都有家乡赛啊？谢谢故乡。甘肃不热吗？还好，喝口水。现在改体力主播的话，好像很少再能去打这种比赛了吧？但应该也可以打吧。户外太热了，对呀，给我都晒伤了，给你看，这个是我前天晒伤的，这块直接晒红了，晒伤了，好嘚瑟，那咋了？然后腿也晒伤了，给你们看腿，这块。腿可能不是很清楚，但就是很痛很红。这两天晚上睡觉有点腿痛啊，以后拿个吸管喝就不用每次喝水出镜了。其实我喝水也没出镜。在家的话拿吸管方便一点，但是在外面拿吸管很不方便啊。加成，热气球，兔兔，打加成。
哎，别跳了，突然有点想上厕所。谢谢康德的小爱心，兔子，好，谢谢康德，修狗。明天我要休息了，明天是礼拜一，是小贝1周1次的休息日，好开心啊，好开心啊！有人替我感到开心吗？有吗？没有，不鸟我，没有。为什么？难道你们休息日不开心吗？欢迎绳子，兔，打兔兔！我不管，我今天就要看到一只兔子，我不管嘛！喊了半天了，那好吧，那我不看了，好了吧？那我不看了。谢谢绳子的兔子，谢谢绳子少爷的小白兔，谢谢大家，终于拿下了，谢谢康德少爷，谢谢康康，谢谢绳子，谢谢大家的小爱心，谢谢绳子的小兔兔。嗨，发生什么？你能做开合跳吗？可以啊，那你做10个开合跳吧。好。怎么又抽到迷雾卡了？今天下午看到3个比根卡了。OK， 那我撤喽，拜拜。好了，每天打完首胜就不打了。是的，没错，这个网名我也认了。谢谢刚刚，谢谢子。就风一吹还挺冷的。为什么笨蛋一下午头发又乱了？玩会儿菜单。你们是想让我玩会儿菜单，还是聊会儿天？最后的半个小时，你们想让我玩菜单还是聊天啊？玩会儿这个。没人鸟我，居然没有人理我。今天早上我去那种，没有啦，可能是在直播吧，在直播的话会比较亢奋一点，如果不播的话其实还行，不播的话我就躺在沙发上看电视打游戏遛狗。喵，我们4个少爷没有点关注的点关注，点关注。这个时候又到了一个什么环节呢？你会 emo 吗？当然会啊！你想走上巅峰吗？你想你的名字带着璀璨的金色吗？你想在直播间受到万众瞩目吗？你想成为小贝的唯一吗？那么请你看向左上角的微，只要加入我的专属会员，你就会是小贝最尊贵的少爷，既可享受在直播间中你的专属荣耀。你可以背下来吗？我觉得照着念可能更有意思一点。这绝对不是我背不下来的理由啊！你别以为我是在骗你啊！真的，你打断我了，谢谢灯牌，谢谢绳子。只要加入我的专属会员，你就是小贝最尊贵的少爷，既可享受在直播间中你的专属荣耀，在直播间中一成不变的文字中，你可以大胆秀出你的表情包。我们直播间现在有没有会员？你可以身披金色战袍，荣耀登场，在直播间万众普通的名字中，你的身份是金色。还在等什么？加了灯牌，你是我的人；加了会员，我是你的人。怎么有2种会员？因为一个是轻享，一个是30的，但是那个建议大家加60的。
60的刚开始，60的刚开始是90的，其实，然后后面我改成60的了。怎么了，彩彩？怎么了，彩彩老公？主播肢体这动作丰富，我纯有多动症啊！我们上面的投票可以参与一下，绝对不是我想圈你们小爱心啊，就是想让你们参与一下。加哪个？建议你们加60的，因为60的能加到我们会员群里，然后能看到每天我的更新，能看到我的那个什么，能看到我看看你什么？能看到我的每天的更新。手机掉了。我会议吗？我更新啥舞蹈吗？看，比较露骨的一些照片啊。对，我们直播间有会员吗？给大家看一眼啊。算了，不给大家看了，你们加了会员再跟你们说。你们加了会员再跟你们说。对，是的，没错。但不要想太歪啊，这都是我骗大家的。不是，这都是福利，这都是福利。会员可以看更多，是的，会员可以让我圈更多啊。对，会员可以让我看不是，可以看更多，会有会员空间啊，会在会员里面更新啊什么的。谢谢康康的关注，谢谢康康。好想上厕所呀！突然，我就喜欢你骗我。没开玩笑，没开玩笑。我们会员群的话，大家之前有个少爷说想看渔网照，我说可以，没问题。于是我给他看了我的渔网照。欢迎克里斯，花花，神马会员，主播的会员啊，主播的会员。他说的是真话吗？他都没加会员，财神都没加会员。你加一个会员，大家想看我都可以发给大家，发给你不行，我是要会员的。他说的是真话吗？是真话。我们这会儿直播间没有会员，谢谢克里斯花花的亲吻。哎呦我去，气死我了！谢谢少爷，现在没有会员在，对，没有会员在，谢谢少爷。看了后悔，那这样吧，给你们看，但我这个手机上没有，群里应该有，稍等啊，我找一下，我找一下给你们看。哦，我这样子就可以给你们看了，我这样子给你们看，啊！你们真的要看吗？你们确定你们要看吗？别这样，本来是想请你路过后面那个大爷的，你这一个热气球把你拉进去不行，会员群只能这样。这样我给你们看，你们确定吗？你们看了不能后悔，你们看了是要对我负责的，确定吗？因为这个只有会员才能看，但是今天给你们看一下吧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真想看吗？没有人回答我，你不要再阴阳怪气了，你个坏男人。那你不看了，行，那你把眼睛闭起来，我给大家看。太想了是吧？你把眼睛闭起来猜，你不想看的话，你把眼睛闭起来，我给大家看。我的那个红包封面是我的这张照片，怎么样？这是进我们会员群才能看到的，知道吗？之前都是用这张照片骗大家的。我说你们加个会员进群就能看我的渔网照，然后他们进群就能看到这张照片。我们直播间现在没有受害者，等会儿有受害者，他们肯定会跟你说的。怎么样？评价一下，康康、彩彩，怎么样？菲菲，太美了是吧？是不是很 sexy？ 有没有感觉很 sexy？ 诈骗。对啊，他们进去之后说我是诈骗，还好他们没有退款。我发誓就是这个，不然也没有别的了。好像没了，对，就是这个天妇罗。还有一些比较露骨的话，给大家看，露骨的是长这样子的。给你们看，露骨的是长这样子的，这是我给大家群里面发的，
我的。怎么样？非常露骨啊，非常露骨，真的太露骨了吧，小贝，你怎么这么sexy啊？真是服了你了，太sexy了，真的谁能有你sexy？给我把长腿拉满，夹起来，夹不动了，夹了一天了，从早上10点开播，播到下午5点一直在夹，真夹不动了，真露骨是吧？电信车，你把你会员当阿帅。爱吃干鸟屎还是湿鸟屎？我喜欢吃干湿混合的，因为太干，有点干吧。然后湿的话又有点粘牙，所以我喜欢把那2种混合在一起吃。小狗喜欢混合在一起。天气真好，今天。你这里下了一天的雨，天气正好，所以你闺蜜下班了。她下了，她跟别的男生出去约会去了。她说她跟别的男生出去约会了，她3点半就下了。她跟别的男生出去约会了，真是的。几天累计直播好久了吧？对，还好。你这下一天雨，天哪！我这里早上在下雨，早上我播的时候不是在下雨吗？然后这会儿就不下了。主播急得跳脚，约会不带你差评，我要赚米儿。谁要约会啊？约会哪有赚米重要？约会哪有陪你们重要？你看你们这么想，他出去约会，他陪1个男生，那我不一样，我在这直播我陪40个，有时候我还陪4000个，早上陪4000个。啊，但早上不算啊，开场不算。对啊，他一次陪1个，我陪40个。真厉害！欢迎邱少义 ，Hello。我还在播，问不到。今天不跳绳，人气掉的厉害。今天跳绳了，只不过下午我们是连麦，然后到快下播的时候，人气在40、50都很正常。我之前播的话，都是这样的，40个少爷上中了，主要是你肾好，真的假的？对，我陪你嘛，所以你们要亲我一口，要给我一个亲吻。上午人咋那么多？因为哎呦我去！谢谢风之影的亲吻。听不动了，谢谢风之影。因为上午在玩菜单的话，那些舞蹈其实有点尬，然后的话都会引得大家进来看，然后也有骂我的。今天就是大家每天都会有骂我的，开场的时候都会有骂我，只要人一多都会骂我。然后今天有一个人骂我，让我记了1天啊，因为他一直在刷屏嘛，那一句话他一直在骂。你知道他骂我什么吗？他说以色列和伊朗打架，怎么没有把你炸死？我真服了，还是喜欢你玩老登，那是老登玩我好吗？那是纯老登玩我呀！他说怎么没把我炸死？我真生气了。都是机器人，不是的，开场其实不是的，最近都50啊，我们40位少爷没有点关注的，可以给小贝点点关注；没有加灯牌的，我们可以给小贝加灯牌吗？好不好？因为明天要休息了，所以大家可能明天看不到我，以防后面找不到我的时候，我们给小贝点点关注，加灯牌。你记住了就不会在意，什么意思？最近也是好起来的，是的。欢迎人间，对，人间就是被我骗进去的。我跟人间说，我说你开会员群里面有一些暴露的照片，有渔网照，然后他就开了，他说他就天天给我点举报。欢迎可瑞斯。然后他每次进直播间都让大家给我点点举报。渔网好看吗？渔网包好看的，包好看的。
我没骗到啊，人家我今天没骗到，我让他们加会员，他们不加。我让他们加会员，爱吃鸟是什么鬼？渔网能打鱼。哎，你们这让我想到了那个夹夹的那个歌，欢迎谎言。渔网能打鱼吗？可以。一点赞。怎么样，康康？喜欢我的渔网吗？康康，你看看哪个人气彩蛋在哪里？哪呢？哪有人气彩蛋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哪有人气彩蛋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加人气的。又强迫症又犯了。你开了会员，但是不进群就整不到我了。那你开一下可以吗？我猜你不会开。我猜你不会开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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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因为你就是不会开。呀，还是不聊天了，让大家欣赏一下我大长腿吧。哎呦我去了，小怪！哎呦我，你这腿，哎呦我去了，太长了，小贝，这太长了，太长了，太长了，小贝，明显拉了，对，拉了100%呢。因为你不会给我点关注啊！你看了我这么久，你连个关注都没点。哎呀，宝宝，哎呦我！其实别看主播这么开心，其实主播也会 emo 的。提问：主播为什么会 emo 呢？那是因为每天下播的时候都会怪自己，今天肯定没有播好，好难过呀！我在不直播的时间都在怪自己。边上有人看你吗？还是有的。欢迎花痴，怪自己，每天就是怪自己。好尴尬呀！突然觉得，你们不说话，怪自己过分美丽。你们不说话，之前在厨房播的时候，你们不说话，我能放点音乐，但是现在我放不了音乐了，我只能给你们唱歌了。大家想听什么歌？康康优先点。下来少年，你们点歌，我给你们唱歌。不热吗？有点热。声卡还没买，那个声卡要1K 多，要1K 多，好贵啊！1K2还是1K3，好贵呀，太贵了，太贵了，我觉得1K 是便宜的了，是吗？可是它要1K 多，它太贵了，对，攒钱。是便宜的了吗？都算便宜吗？我知道声卡也有很多贵的，但是像我刚开始买一个差不多的就行了。然后我看的那个要1K 多，我又不敢买两1K， 你一天就赚到了啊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一天就赚到了，我怎么不知道？主播在我们眼里老惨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我在你们眼里老惨了，有点贵，然后200-300的我又看不上。谢谢 YC 的灯牌，买回来试用7天再退掉，这种没有退的道理。主播32，大哥报销，我没大哥。1K 主播延期这1P就知道。我觉得你把我觉得我直播赚也没那么那个什么，没那么轻松。说实话，可能你们觉得我轻松吧，但真没那么轻松。
我又不是那种爱情主播，坐在那就有人跟我刷，真是的。谢谢国宝有的小爱心，欢迎口瑞是真30，我今年19岁啊，我今年19岁，然后今年12月份过完生日的时候，就20岁了。然后我现在还没有毕业呢，我现在还没有毕业，然后我可能过2天还得去学校。派大星星上面9开呀，你太彪悍了，我不喜欢彪悍的。欢迎用户，19岁这么足少妇感，可能是因为我每天都穿的短袖比较紧身吧，我都没有露锁骨啊什么的，我都没有露，我要露了那岂不是更少妇了？大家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呀！你一直以为你30多，我是05年的，主要看的群体都是老男人，我们直播间还是有年轻的，还是有帅哥的。还是有帅哥的，比我属什么？属鸡。你09，你走开啊！你们都是老男人，你走开。喜欢吗？不是我调。对了，记得说谢谢9开。05是属鸡的，我真是05的。你10的，未成年不许刷礼物啊！是不是完了要申请未成年退款了？你也属鸡，那你比我大1轮还是比我大2轮？康康是属什么的？康康属什么？让我算算我们的生肖配不配？你06的，你这06还行啊，06成年了，不会未成年退。那我问你，06属什么的？康康哦，1906，那你。1906是不是不该出现在我们直播间里啊？1906的老僵尸啊，以后叫你僵尸康啊，以后叫你僵尸。属狗的配不配？不知道。Hello， 艾欧利亚，又见面了，艾欧利亚，谢谢点亮，谢谢你点亮我的心，在你没来的时候，我的心都暗淡了，你知道吗，艾欧利亚？谢谢微杯闪耀，谢谢少爷，谢谢我的呀！你这老僵尸，你个死僵尸，你这看我一拳！谢谢关注，谢谢微杯闪耀。这个落日感觉照到我身上还挺热的。谢谢艾尔利亚的热气球，谢谢少爷。实行不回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刷礼物是吗？谢谢你。我擅长于在直播间给各个少爷拔罐啊，给各个少爷拔罐。谢谢少爷的热气球。在我们这儿是禁止刷礼物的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不要乱说，你不要乱说，等会儿他当真了。对，好高冷，好喜欢。更喜欢了，他当真了，当真，等会儿给我要回去了，就我兜就别这样掏出去了。谢谢艾文尼亚的热气球，给你展示我大长腿。后面来人了，没关系，后面一直都有人啊，后面一直都有人。主播哪里人很可爱？我是甘肃的，我是甘肃的。少爷，甘肃的去找他玩。其实有时候出来播的话会害怕，怎么播户外？厨房腻了吗？对呀，厨房腻了。我厨房就是第1个月播的时候挺好的，我厨房第1个月播的时候，还不错。然后后面播到后面的时候，看的人就会很少，可能大家看腻了吧。后面总在线人数可能每一场就。稳定在线就那么10几个、20几个，然后每天上票的话都得老用户，所以我觉得我得去搞流量，然后我就出来了。然后可能因为我自己在厨房也待得久了，状态也不好，我说我出来一下，怎么回事？在厨房播了3个月就那个什么了，就有点腻了。本想给你点个搞流量需要黑丝，其实我流量还行。早上的时候我做体力的时候 ，LD 啊，我们早上的时候做体力的时候能有1-2千个人。我这一周
我这一周从2万粉丝涨到了3万，我这一周播了5、6天吧，在外面播了大概4、5天，涨了9000多个粉丝。搞流量需要黑丝，那我都不敢想我在外面穿黑丝会怎么样，但是我不敢穿，我觉得不害怕，我害怕，我要是在这儿穿个黑丝，那成啥了？我有点害怕，本来骂我的人已经很多了，我要是在这儿整个黑丝这么一站，那不我不会被骂死。我有一天打游戏的时候破防了，好像是前天还是昨天呀，好像是哪天来着忘了。然后因为我这2天刚开播人会很多嘛，有我玩菜单，然后大家都骂我下播去打游戏，队友也骂我，我就破防了。我说我白天被人骂，为什么下播打游戏还要有人骂我？嘻嘻，你夸我，这样你怎么涨粉？长相身材好，本来想给你点展馆装一下，但一看都太高了。稍等，我给你调一个，我帮你调一个。哎呦我这一堆点出来确实有点那个什么。这样吧，你下周2来吧，故乡，你下周2就是一个新的那个什么，新的展馆，你到时候挑一个随便点。谢谢夸我，你不做主播太浪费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心态锻炼好了就会成功。其实我不在乎他们骂我什么，只不过就是下播去打游戏也被骂，有点破防了，稍微有那么一滋嘎破防，有那么一丝破防。可爱，那你给我点关注了吗？你给我点关注了吗？热死我了！你取关了，你什么意思？故乡，那我们拉钩，你下周来给我点，你后天我开播了，你来。这么香甜，谁舍得骂你？他们骂我，哎欧丽娅，你知道吗？他们骂我什么？他们说有一个人早上刷了10几分钟的屏，他说以色列和伊朗打架，怎么没给你炸死？给我骂破防！你这么香甜，谁舍得骂你？他怎么没给我炸死？我说好，那炸死我算了。都是理由，都是借口。所以明天要休息去伊朗吧。有点过分了，说真的。你想去旅游，那你去伊朗吧。我真被炸死了，你们又不乐意了。真被炸死了，康康就这样。康康说：“小范，我第一天看你，我还没看够呢，你怎么就……哎，免签，这会儿飞机好像停了，你可以坐船去。我太过分了，你们说真的有点过分。我觉得我还是得买个声卡，导弹见到贝贝都得绕着走。为什么？给我一个理由。为什么要绕着走啊？为什么头发这么乱啊？今天每天播户外，头发都乱嘟嘟的。你爸爸的好朋友的朋友的朋友确实在以色列一天挣900块还没回来，不舍得炸。没关系的，我自己就会炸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可爱炸了。欢迎李峰。真的假的？用户，你骗我呢？还在准备下了哦，5点了要下播了，准备下了。但是话说回来，拜拜喽。好的，拜拜。真的快被炸死了，还在干活，真的假的？那真是拿命去干活，干一天900米，那其实也挺多的，但是确实有点危险。我到底在兰州的哪个城市？兰州就是个城市啊。那我下播了，各位少爷们，我们礼拜二见。没有点关注的，我们一起来点关注。免得你们找不到我。没有点关注没有加灯牌的，我们点关注加灯牌好不好？
刚进来，我们点点关注，加灯牌。没有点关注的，我们点点关注；没有加灯牌的，我们一起加个灯牌啦。故乡，故乡，你下周来给我点个展馆好吗？给我点一个小爱心啊，小啤酒啊什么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想点别的，也可以点一个闪耀星辰，点一个真的爱你。我们点点关注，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主播要下播了。下周再说，我不管，你要这周跟我说好，不然你下周就不来了，我不管。再展示一下主播的大长腿啊！啊，腿好痛啊，腿痛的有点弯不起来了。谁让你下播的？我自己让我自己下播的。稍等啊，收拾一下东西。空间扭曲了，对，我把长腿开到100%了。这一周的努力到此结束，下一周再继续。哇塞，小贝太努力了！小贝这一周只休息了1天半，上周周一休息了一下，然后有一个半天休息了一下，找了个地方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，小贝有点太厉害了。那我下播了，我下播了，大家有没有没点关注的？有没有没点关注的？他也嘴比你长，快点帮我截张图，帮我截张图，让我看看我的腿有多长。那粉丝对象怎么全是老头？我不知道啊。但不是也有你们这些年轻的小帅哥吗？我粉丝可能每次一连麦，年轻的不好意思连，然后老头的话更好意思。那我走了，我是老头，截图了 ，OK 发给我。我走了。你要是没发的话，你加个粉丝团发我群里，宝宝。那我走了，或者发我评论区里面，发我评论区也可以。那我走了，拜拜拜拜风之影，拜拜 YC， 拜拜故乡，拜拜沉香，拜拜宇宙，拜拜拜嘤，拜拜神秘人，拜拜用户，拜拜大家，拜拜故乡，还有谁？拜拜大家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刚来就走，你也刚来，那我走了，拜拜拜拜，我们下周见。